猫有9条命。当然，这并不是说它要死9回才算真死了，而是说猫的生存能力很强，不容易死。让我们来看看猫有哪些活命的绝招吧。猫的跑路能力超强，伤它不容易。猫、狗天生不和，狗一见到猫就是其为猎物，连叫带追。但你真正见过被狗咬得死去活来的猫吗？原因就是猫能上房、爬树、翻墙。狗虽然气势大，但也只有干瞪眼的份。其次，猫会游泳，虽然技术不好，但落水死不了，紧要关头也能帮上一把。再次，猫有一套软着陆的硬功夫，即便它从高处摔下，受伤往往也较轻。这要归功于它发达的运动神经系统和平衡能力。一旦从高空落下，不管开始是被朝下还是其他糟糕的姿势，它都能在空中完成姿态调整。接近地面时，前肢就已经做好着陆准备。那一脚厚厚的肉垫子和柔韧的脊椎能有效的化解冲力。倒是有时候从低处跌落，滞留空中的时间短，猫来不及调整姿态，反而受伤会更重一些。猫受伤后的愈合能力也很强。2009年，科学研究发现，猫体内的髓磷脂在被破坏后能自行恢复。髓磷脂是神经细胞外侧的脂质，能协助神经信号的传递。损失后会导致神经失去保护，造成感官、行为、认知以及其他一些功能异常。因此，猫的神经系统在受损后具有超强的恢复能力。不仅如此，猫的战斗力和捕猎能力也都很强。猫也是尖爪利齿，在相同体型下，少有动物能够战胜猫。而那一脚肉垫更使它们的行动悄无声息。伏击老鼠、小鸟等动物可谓得心应手。再加上一只嗅觉敏锐的鼻子和一双能夜视的猫眼，要想饿死猫，那